众所周知，大众途锐的底盘跟保时捷卡宴的底盘是同平台打造的，那么它们的配件是否通用，而且价格是否有差别？这个视频告诉你。就拿我身后这台13年的大众途锐，行驶了12万公里，出现的一个故障问题就是车子停在地库一晚上，前后4根都有不同程度的趴窝。经我们检查是空气减震的顶胶老化开裂，可以看到缓冲胶的碎末都已经磨出来了，内部的皮栏也出现了老化开裂，这就是导致漏气的罪魁祸首。那么在4S店，它会给2个方案你选择，第一种是更换全新的原厂总成，接近2万一条；第二种是更换全新的修理包，也要6000多块钱一个。但是如果你的减震器机芯，我们用专业的设备测出来不异响、不漏油、不偏硬，你可以接受它原有的舒适性，那么我们可以更换一个品牌的全新修理包，质保3年，10万公里，再战个5年以上不是问题。最重要是整套修理包换下来的价格还不到你在4S店更换一条原厂空气减震的价格，性价比是比较高的。当然有一种情况是不建议维修的，当你的减震器过减速带的时候偏硬、异响、舒适性差，这个时候机芯的阻尼是没办法修复回去的，我们就建议你更换全新的空气减震总成来还原它原厂的舒适性。而它的配件是跟保时捷卡宴通用的，如果购买原厂件采购这个编码，它会比保时捷的编码会更便宜。而底盘松散异响，另外一个问题产生的原因就是上下摆臂还有平衡感的老化所导致的。我们看到它下摆臂它是有3个胶套加个球头组成的，这台车子行驶了12万公里，不建议它去更换3个胶套去解决摆臂胶套开裂这个问题，因为原车的球头可能再用个3-5万公里就会出现换料。我建议一步到位更换一个摆臂总成，原厂的一根摆臂总成要3-4千块钱，那么我们可以更换它代工品牌轮毂的猫头鹰，它都是帮原厂做代工，只是大众的 logo 和保时捷的 logo 被磨掉了，质量接近于原厂，但是价格却不到原厂的1/3。上摆臂我们也一并更换轮毂的猫头鹰的，而原车的前平衡杆胶已经出现老化开裂有间隙，我们就建议更换大众原厂的平衡杆胶，小几百块钱就解决了这个问题。而上了10万公里，前后刹触器油、分动箱油如果没有更换，建议一并更换，这样子使你的配件更加丝滑。像这些上了10年的大众途锐，卖了最多值个10几20万，非常可惜。不如花点小钱去把底盘还有一些故障问题准备好，它开起来的质感会比30-50万新能源的要好。当然从智能化的角度来说，新能源毋庸置疑，从经典还有质量来说，我觉得还是老车更有味道。我是敏哥，专注空气减震10年，顶谁？